各位钓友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各位钓友介绍的是我们 HR 新开发的商品救生衣保护套。这次我们这一款保护套呢，采用的是一个防水的 PVC 素材来制作，它方便我们在家中做收纳，可以有效的防止我们家中的灰尘堆积在我们的救生衣上面。当我们在外做钓结束时呢，我们救生衣沾染到的一些雨水、海水以及饵料的残渣，我们可以将救生衣来收进我们的保护套。当我们放置在车上的时候呢，也不会因为这些脏污来影响到我们车子内部的内装，可以更安心的来收纳放置。在开关拉链的部分呢，我们特别的做一个加大的齿链的拉链，让我们在使用的时候呢，可以更加的顺畅以及便利。在保护套的顶端呢，我们附加了一个提把，方便我们在外出时呢，可以做一个提取的动作。另外，在我们保护套的最上缘，我们也设计了一个开口。这个开口可以将我们的衣架穿入，在家中收纳吊挂的时候呢，非常的便利以及方便。欢迎各位钓友来体验看看。